北京时间1月26日 ，NBA 常规赛继续进行，奇才主场迎战快船。此前奇才战绩为23胜24负，排名东部第10，快船战绩为23胜25负，排名西部第9。奇才阵容完整，而快船这边小卡和乔治之外，小莫里斯也打不了。整个上半场，奇才不断拉开分差，一度领先快船35分之多。这样的比赛其实已经没有太多悬念了，但是下半场快船爆发了，在肯纳德和科菲的带领下，快船下半场砍下80分，依靠肯纳德最后时刻的3-1，快船完成惊天大逆转，最终奇才主场115比116惜败快船。数据，快船这边，科菲29分5篮板，肯纳德25分8篮板6助攻，哈尔滕施泰因16分5篮板6助攻，曼恩16分5篮板3助攻3抢断。奇才这边，库兹马19分12篮板3助攻，比尔23分9篮板6助攻，哈雷尔12分8篮板，波普12分3篮板，阿夫迪亚11分，布莱恩特11分4篮板，加福德12分。奇才全队7人上双，但是除了比尔之外，效率都不算高。整个上半场，奇才把快船按在地上暴揍，开局库兹马和加福德内突外投，反击暴扣，联合砍下14分，带队打出一波17比2的开局。年轻的科菲连拿4分帮助快船止血后，奇才依靠比尔继续扩大分差，中段快船外线发威，连续命中3分球止血。但是奇才替补上场后，依靠哈雷尔和阿夫迪亚再度打出小高潮。第一节奇才32比23快船，第二节回来，快船直接断电，7分钟内只有2分入账，基斯伯特、布莱恩特、巴村磊、比尔连续命中3分，奇才一波24比2的高潮后，分差已经到30分以上。后半段雷吉帮助快船止血，奇才继续扩大分差，一度领先快船35分，杰莫曼恩连拿5分止血。半场奇才66比36快船，下半场回来，奇才突然哑火，快船连续打出反击，科菲和曼恩弹无虚发，分差缩小到20分左右。中段库兹马命中3分稳定局势，但是快船已经慢慢掌握进攻节奏，科菲的3分球，哈腾连续暴扣得分，杰莫曼恩带队又打出一波11比4。3节打完，快船追到76比93。第4节决战，奇才5分钟内只拿到3分，快船在科菲带领下追到个位数。中段波普和比尔连续命中，双方维持在8分分差左右。决胜时刻，比尔完成2-1后再中3分，波普反击暴扣，但是肯纳德最后时刻挺身而出，最后8秒，快船落后6分，肯纳德轰进3分，库兹马边线发球为例，奇才白白浪费一次进攻机会，快船球权，温斯洛助攻肯纳德再中3分，而且还造成对手的犯规，加罚球进，最终快船116至115完成超级大逆转。实话实说，奇才今天被逆转，丁威迪和比尔是要负一定责任的。上半场顺风顺水，怎么打怎么有，可是奇才下半场完全没有节奏可言，被对手抢断打反击，在篮下赔上犯规，包括防守端频繁漏人。奇才现在能用的球员很多，这反而给主教练小昂塞尔德一定的困扰，不知道该用谁。库兹马下半场手感也不好，奇才这次是被写进 NBA 历史了，这是 NBA 最近25年以来最大的落后被逆转，上一次要追溯到96年，爵士落后掘金36分完成大逆转，泰伦卢神了。最近2周，快船频繁上演逆转好戏，打掘金，落后25分大逆转，打76人，落后24分大逆转，今天落后35分大逆转。泰伦卢手里带着什么阵容啊？科菲、曼恩、哈腾、肯纳德，这套阵容，不说和火箭相比，和雷霆的多尔特、贝兹利、穆斯卡拉那些人相比，强多少？而且雷霆还有绝对核心亚历山大，快船连核心都没有，就是这仨瓜俩枣。泰伦卢应是一次又一次带队逆袭，必须给泰伦卢点赞。如果本赛季小卡和乔治都是尽快状态，以泰伦卢现在对球队的驾驭能力，快船保底西部前3。